在月十三开始，观光团改建到即马来台湾耍的这观光客并无成长真济，顶多是出国游客是来台湾游客两倍。学者认为，讲台湾改建较暗，回温的速度嘛较慢，观光局是应该要加强国际营销，发展出台湾特有的旅游特色，吸引国际旅客。在台北市真出名的豆浆店，是国际观光客来台湾一定爱食的好料理。休困日排队是排到落落长，就算爱等超过一点钟，伊嘛甘愿排队。毕竟解封了后，才排队的人规个看起，要是以台湾人占较济。不过确实嘛开始出现较少的观光客。Last night I went to City Night Market. Oh, City Market. City Market. Oh, okay. Yeah. Interesting. Yes, very interesting. 要去富航豆浆吃早饭。吃早餐，等很久了。对啊，我的朋友说我们可能等一个小时。边境解封了后，咱国为十月十三开始开放观光的团客入境。根据出入境资料显示，十月份出国的旅客差不多是170,000人次，入境的仅仅有90,000，差别一倍。分析旅客来台湾的目的，靠住本国民众倒来台湾，商务、留学甲移工，初步估计每一天来台湾的观光人数不到10,000人。我们的国际行销上面，虽然我们开始积极的对外国观光客的宣传，但是从产品上架到旅客成型，仍然需要一段时间。是在12月10号，我们也会解除所有这个入出境人数的一个管制。好，我相信这个政府的态度转变之后，应该能积极来推动，然后也带动我们很多这个民众的出国啊，跟这个入境。观光局回应讲。解封了后，已经邀请外国的旅游业者来台湾探路。根据外国的经验显示，解封了后要两三个月的时间才会明显回温，也会继续来拍拼营销。记者综合报道。